你这小脾气我发现现在挺暴躁啊，咋的了啊？啊，他坐你窝了，让他坐一会儿呗啊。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吧。你看福宝多漂亮，哎呀妈，这造型！今天你就看在他的份上，完了你发自肺腑的跟大伙说，咱俩关系到底好不好？可香了，大佑佑，咱俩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到底好不好？哎，我怎么整不了你了？你说好，快说，说，快点的。说好再吃，说好，说好，说好再吃。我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，以后再见着鸡腿见一次你给我摸它一次，你听见没有？摸。吃。太费劲了，咱俩就是关系啊，完了，彻底报废了，有。